大家好，我是大良辰，我来自中国，是全球 3M 社区第5期3组221号经理人培训数字培训的学员，很高兴能在这个视频中给大家分享我的感受和一些自己的看法。我是11月开始参加超级 3M 的，我觉得超级 3M 这个平台实在是很神奇，很伟大。这是一个人助人的互助社区，提供帮助就能得到帮助。不是必须，但是也可以分享给自己的朋友和家人，大家一起参与进来。正如那个马夫罗基先生说的，全球玩家一起动员起来，摧毁不公平的金融制度，一起来改变世界。超级 3M 通过比特币这样一个全球性的媒介，实现了全球玩家的金融相互帮助，网络无国界，参加这个平台就能和全球的玩家互动，帮助世界上其他国家那些素不相识甚至都无法交流的人，帮助我身边的朋友们得到一份额外的经济支持，让我很兴奋，也很有成就感。我对马夫罗基先生的思想非常的认同，全球金融就是一个数字游戏，金钱永远都掌握在少数人的手中。现有的通用的金融模式，就是一个金字塔模式。超级 3M 社区打破了现有的金融局面，一种全新的模式，让每一个人都有同等的机会参与到这个新的金融体系里来。3M 一路走来，不断的改变，不断的成熟，未来要走的路还很长很远。我也相信会有越来越多的人认同这个模式，加入进来。人人都是平等的，付出就应该有收获，努力就应该有回报，这才叫平等。不是所有人赚的钱都一样，就这样叫做平等，而是得到自己应有的回报才叫平等。超级 3M 在中国局部重启了，第一次重启不是很顺利，很多人无法理解，不敢相信，但是我们也看到了平台做出的努力，平台所做出的承诺，慢慢的开始兑现了。看到了平台服务每一个会员的决心。我希望中国的家人们都能够冷静下来。这么好的一个社区，既然当初选择了相信它，为什么不能再选择去理解它呢？去包容它，只需要给它一点时间而已。2015年中国有哪一个项目能有 3M 火爆呢？能有 3M 稳定呢？真正这一年，有多少的企业倒闭了？有多少的老板都损失惨重？整整一年，也有很多的股民血本无归，连一点希望都看不到了。超级 3M， 国内的还有国内的 3M 都重启了，这个是事实，但是你的本金和利息都还在，只是暂时不能提出来，而且也开始如系统所承诺的一样，逐步偿还旧的马夫罗。你想，股票割了还能回来吗？还有企业亏了，企业亏本了，有那么容易赚回来吗？我在这里呼吁中国的 3M 玩家、3M 会员们，大家冷静下来，理性的思考。2016年，我相信是 3M 的年，是 3M 起飞的一年，让我们一起相信它，一起来改变世界。谢谢大家。